嗨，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18号我们嘉义县的防疫快报。每个礼拜一、礼拜三、礼拜五中午12点半，大家一看，哇，今天超过12点半了，怎么现在才在直播？我跟大家讲，因为今天议会有开临时会所以议员对这次的疫情非常关心，所以当讲大家都提出这意见，那我们所有的官员就在那边做询答。所以拖的时间刚刚大概在差不多12点大概45分左右才结束，所以赶快赶过来。那1点准时跟大家做防疫快报。那在这边跟大家抱歉原本是12点半应该要举行的那因为今天议会的关系，那电视台因为整个搭配上的问题，所以也没有办法在电视台上跟大家碰面但是重播的时候看应该可以大家看得到这一集的防疫快报。那大家在关心整个嘉义县的疫情那嘉义县的疫情自从东石的超商案那感染以后那到目前为止实际上没有再增加任何案例，所以跟上一次基本上是持平的，维持所谓的18个案子的确诊案例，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有关于这个开罚的部分，那大概怎样？实际上，在整个疫情越来越严峻的时候整个社会的氛围希望政府能够越严格越好。那因为病毒看不到，所以只有严格才可能让所谓的身上携带有病毒的人，那可能会跟大家接触的机会可以变少。所以严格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那或者是接触了，也可以让感染力可以降低，那就是勤洗手、戴口罩，不要群聚那这些事情实际上都是在处理有关于病毒感染的问题。那当然这边就会有很多的所谓的罚款。那我在这个节目里面我讲过好几次，那处罚不是目的，是希望大家都能够配合政府的政策。那我希望从今以后不要开出任何一张罚单，那希望每个人都是按照政府的政策，所以根本不需要开罚单。所以我们不是为了要开罚。那这段时间可能今天在议会里面也有议员拿出来做讨论，那可能在这个社会氛围底下，那大家会比较严格。那这个严格里面大家在互动，那这都是过去没有的经验，所以可能在言语上大家也会有一些冲突。那执法有执法的压力，那包括这个社会给我们的压力也很大。我们这个社会希望我们从严来处理这件事情，所以在这边希望大家可以做体谅。那有一些特殊的个案，那有争议的，我们可以来讨论那警察单位开举发单到时候还是要透过卫生单位来开裁罚单。那如果大家认为我这样的一个罚单把我罚这么重没有道理，那或者是个人的经济状况有问题，我想都可以写陈情书上来，我们就可以就个案来做一些讨论。那这一点跟大家做个报告。那基本上我们希望透过重罚，然后让这个社会能够守规矩，然后让病毒找不到下一个传染的这个传播源，这才是我们的目的。所以请大家能够做一个体谅那再来是有关于最近在打疫苗，所以我们特别百岁人瑞我们都会到家里面去帮他做施打。那因为100岁，那这次我们因为85岁以上，我们有调查施打的意愿。所以你有意愿才来打。那现在我们手上都有一本大家85岁以上那有意愿施打的人，那所以你有登记就一定打得到这一点跟大家做个保证那100岁以上我们就到宅去施打就不要让你舟车劳顿，还要到所谓的注射的现场去做施打。那这一点跟大家做个报告。那今天开始施打的80岁到84岁我们就没有做医院调查，所以会发通知书。那跟选举一样发通知单给你，那你也出来登票不？不知因为发通知单你也不可能100%都出来投票。那我们鼓励大家应该出来打疫苗。那但基本上还是尊重大家的意愿。所以有些有接到通知单的人，或者有听到村里长广播的人，你就按照那个村里那个时间到什么地方去打。所以80岁到84岁，我们就没有再做调查。这一点跟大家做个说明。那百岁人瑞我们特别请卫生所能够去做一个服务。再来是有关于孩之下，
这个是嘉义县老招牌的活动，是东石渔人码头。那因为这次的疫情已经进入到所谓的社区感染，所以疫情相对严重。去年都还有做处理，那因为还没有到社区感染，那今年就没有办法了，所以我们就15年来第一次停办我们的海之下的这个活动。那再来是有关于东石的超商案，那大家应该知道我们有做所谓的扩大 PCR 的筛检，那还有足迹跟确诊者相同的，那我们希望他可以到属立铺子医院凭简讯去做快筛。那目前为止一共有579个人，那不管是做 PCR 也好，或做快筛也好，那全部采检出来是阴性。那阴性就是没代志的意思。那我想让大家不用过度恐慌，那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哈。那当然这个确诊者他刚开始也承受很大的压力当然地方上东石之美相关的人，那自从发表了那篇文章以后底下很多留言开始给他鼓励。那一开始的时候很多的谣言，包括对他多所指责，那他确实也受到影响，所以他特别请他的这个妹妹代为发表了一篇他的感想。那这个感想我念给大家听是确诊者所写出来的。他说：乡亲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确诊者 7-Eleven 的女员工，看到新闻报道安排去快筛的人全是阴性，我就更放心，希望大家都平安健康。从确诊后谣言满天飞，我确实心情受到很大的影响，但看到很多人对我的加油鼓励，以为我发声的你们，我会努力好好的度过这关，早日康复回家。在此谢谢大家对我的关心。这个是确诊者透过他妹妹那在脸书上所发表的一篇感谢大家对他的关心。那他也说确实一开始的时候谣言满天飞，那确实对他的心理产生很大的影响。那还是一句话愚人节所写的东石之美里面2个观点。第一，一是假头路人，那为了生活那去工作。那第二个，他也不想得病，那因为他也不晓得这个病到底从哪里来的，所以没有人有错。那所以大家不需要内污，也不需要把它当作敌人。那我们的敌人是病毒，不是确诊者。这点现在大家要有非常健康的观念那再来有关于疫苗的问题，大家都在关心到底什么时候会有更多的疫苗再进来。那现在24万剂的莫德纳已经抵达台湾了，那华航又会再回来41万剂的疫苗会进来。那我想大家疫苗越来越多，那再加上我们的本土的这个疫苗那已经解盲成功，那后面政府要怎么处理？那我想大家持续来做观察。那我想疫苗才是解决这一次疫情最重要的一个解方，跟大家做个报告。但是疫情在发展，实际上也会造成很多的这个经济产业受影响。大家看到这张都是一些花大家知道，实际上花不是一个生活的消费的必需品。领导会当卖插花领导嘛免去买花那所以在疫情里面，花农受到的影响最大，因为它不是生活的必需品，所以影响非常的多。所以我们县政府特别帮忙这些花农，那希望能够给他们做一些所谓的宣导，那包括希望大家多多来购买。那我们有补助相关的洋桔梗、百合，还有兰花相关宅配的这个费用。那我们也跟我们的花农买花来装饰整个嘉义县。那比如说像大林火车站、民雄火车站，还有南靖火车站，还有我们县政府的大厅，还有10个乡公所以及农会，还有耕寮国小线上毕业典礼等19个点。那我们农业处都有去做相关的布置。那后续慢慢你就会看到跟花农买花去做布置。那整个有这样的一个方案在做处理，那跟大家做个报告大家一起来帮忙我们的花农。再来是85岁打了，现在再来就是80岁到84岁。那大家会问我说，那到底开放到几岁？那我们就以疫苗的数量，那到底可以开放到几岁？
那跟大家做这个开放，所以基本上会按照这个年龄层一直打下来。那如果疫苗整个全部够了，那就不按照年龄层的哈，要打的都可以打。那到什么地方打？到诊所打，到医院打，到卫生所打，到每个乡镇的大型的接种站打。是那时候就是要靠速度了哈。就假设20岁以上都可以打，那时候人就非常多了。那台湾要有整体的防护力可能要达到60%。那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做大型的接种站？那为什么我们要调这么多的工作人员？因为就在拼速度，赶快让台湾有所谓的群体防护力。所以这部分目前为止因为疫苗还不够，我们还可以巡回村里面去打。公所跟县政府有时候有一些协调，公我来整咖巡回打，那这样老人家比较不用舟车劳顿，这个都对哈，我会同意这个做法。但是如果要拼速度的话，一个村一个村巡回去打，确实太慢了哈。它还是要有大型接种站，而且所有的诊所都要开放打，包括所有的大型医院全部要开放打。那因为现在台湾大家都有所谓的健保卡，有没有打健保卡一刷就知道了哈，所以基本上不会有重复的问题。所以在这边跟大家做个报告。那80岁到84岁，那整个从18号到23号，我们都已经规划好了哈，有一些大型接种站。那如果没有大型接种站的，那就卫生所会跟公所去做协调，要怎么打但是我跟大家提醒一下，到疫苗没有缺的时候每个乡镇都要设大型接种站跟大家做个报告。那当时需要用到的人力跟物力就相当的多所以我们这次把所有的有医疗经验的像学校的校护都调进来打。那等一下我们会请校护的理事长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让大家知道整个他们投入这几场，那有一些跟大家做一个这个分享做一个分享。再来是有关于这个因应疫情扩大，那急难纾困跟弱势加发的部分，那目前为止第一波已经核定了3529件，那核发的金额一共有4071万元。那这个东西大概是去年有基础了，所以今年就会比较快哈。那有关于弱势加发生活补助，就是一个月1500，然后发3个月，拢总4900块。那这个总人数有24134人，总金额有1.860.3亿元，这个都汇到大家的户头了哈。大家再检查一下有没有汇到大家的户头里面哈。那再来有关于所谓的防疫的补贴的受益人数，就是儿童那1万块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整个大概嘉义县的特教生有551个人，那我们国小的学生数有17793个人，那2到5岁的涉及在本县的有10918人，那0到2岁的有在本县的有5313人，总共34575人。那要领到这笔钱，那大家就上网去搜寻，那到底有一些相关的登记，包括 ATM， 包括相关的这些处理大家要懂得去弄。那首入开始开放让大家申请那整个就破100万人全国我想这部分大家要注意有这样的一个信息哈。那再来是有关于我们这次的大型接种站那实际上每一站我都去看，那主要我需要看它的动线，那有没有问题？那这个东西都是未来为什么东西做准备？当疫苗无缺，全国开放施打，那也不排年龄了，你只要够资格你就进来打，这个量就会非常大。所以这一次的整个所有的这些大型接种站等于是某一个程度是演习啦，先让大家熟悉这个流程。那等到未来真的大量的时候哇，那个真的就是速度了哈，那就会好像生产线一样，就会非常快大家会忙得很。那现在大家在做这种所谓老人家的时候，因为疫苗还不够，所以打一打还可以休息，打一打还可以休息那整个状况大概动线看起来还好没有那么大的张力。但大家不要忘了当疫苗无缺、全民开放施打的时候，那个张力就很大了。所以现在先暖身，那准备未来整个大概那种高强度的注射大家要习惯。那大家看到这张照片大概我都会跟大家敬礼，因为我发现到大家都很辛苦，所以我去那边我都会跟大家致意。
那跟大家讲说，哇，大家辛苦哈。那实际上看到大家这样子帮忙台湾度过这个危机，每个人在这个历史性的一刻，那都扮演重要的角色。那这一点非常非常的重要哈。那再来是我们未来整个接种啊，大概我们的护康巴士，还有我们的长照的接送车啊，那我们大概会请社会局请委托单位，现在都在做了哈，完全以所谓打疫苗为优先来这个处理，而且所有的乘坐完全免费，就是说你可以预先来订。那全部大概这段时间就以打疫苗为优先。那希望大家能够有一些身心障碍不便的，或是一些老人家行动比较不方便的，可以透过政府这样的车辆来做处理。那另外一方面，我们民政处大概今天也会发函给各乡镇市公所，那县政府会补助相关的这个车马费。那请乡镇市公所有需要的，那写一个计划案上来。那每一个乡镇市公所，我们最高就是补助10万块，那希望他们能够去帮忙地方的老人家，或是有一些交通不便的人，那怎么样帮忙去做处理？那我们希望各乡镇公所有业的提方案，那包括后面的核销也要注意怎么来做核销跟大家做个报告。所以有关于护康巴士或者长照的这个车辆我们就是以打疫苗为优先，那全部免费供大家使用。那各乡镇市公所，我们也会请他们提补助车马费的方案，然后能够让我们知道到底整个未来他们打算怎么来做补助哈。那这一次我刚刚特别提到这次的大型注射我们特别请我们的前线的校护，大家知道每一个学校都有一个校护，那我们就请前线的校护投入到这一次的整个的疫苗注射。那尤其现在学校也都停课，那大家都有医疗背景，所以我们今天特别请我们嘉义县护理人员协会的理事长，那永庆高中的护理师陈立坚，那陈护理师来到现场。陈护理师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好不好？来，大家好，县长好。会不会紧张？很紧张。不会紧张，好不好？比打针还紧张吗？会。你有打过针吗？当然有啊。你以前在当校务之前，有在哪些医疗单位服务过？我曾经在圣马尔定医院的内科加护病房，还有星光医院的外科加护病房。对。我看这次校务很多人好久没有打过针的，第一次现在又拿针头现在打，这熟悉感好像会忘记，是不是？其实这是我们职业的本能呐。没有问题了哈。对，应该是不会。你稍微开始热身一下，稍微应该就马上就上手了哈。对对对，没有。像因为在学校里面，大概当校护要打针的机会很少哈，还是有？几乎没有是吧？对。那如果像学校里面打那种所谓预防针的话，校护我一下去帮忙打吗？我们会协助行政方面的流程是卫生所的或者是外包医院的人。那来现在打嘛，所以校务也没有帮我打嘛哈。没有。所以你们这次是我看这次我到地方去看我看到好多校护在做支援哈。对。那这次动员你们那么多校护，大家会不会埋怨呢？完全不会。其实，在停课的时候，我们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我们在等县长的一声令下，我们就全部动员。哇，谢谢，我都害怕我请你们出来不在，我你搞到埋怨不？因为这也是我们的职责啦。对啊，但是我到现场去的时候，我发现到这些校护大家都做得很高兴。然后而且我跟他们讲说，这台湾这么大的一个注射的这个这个事件台湾人要共同度过这个难关。那你又有这个专业，你应该来参与。你没有参与，隔10年、20年后，你也干嘛讲？哎呦，我当时我那也没去参加哈。实际上，我认为台湾有难的时候，大家都应该贡献一点心力了。没错，没错，这点很重要哈。那这一次你有去参加吗？有。你在哪一场？我是在永庆高中场。永庆高中。对。永庆高中的动线，包括它的空间比较大，所以比较好。对，环境设施很好。而且永庆高中是在我们第一天比较乱的时候的第2天。6月16号。所以他已经把第一天乱的缺点在永庆都已经修正回来了。对。所以都就还蛮顺的。还蛮顺的嘛，还蛮顺的。那你现场看到足多人带这老时段，人吃老了你会惊无？你看足多拢骹手不方便哈。这是必经的过程必经了哈。85岁以上很多手脚都不方便哈。那很多为因后生出来嘛哈。为因新妇，为因祖囝，为因内底籍为厝边，为外劳，为什么一大堆？你看到了这样子，嘉义县的老人家
然后带来的这些各个层面，你看到你有什么感觉？其实我看到很多推轮椅来的，其实还蛮心酸的啊，有点心酸。你不是说这人生必经的过程吗？对，可是85岁有时候真的手脚就不方便的，不是吗？但是你看到人没有办法自理，确实是很辛苦哈。对，没错。啊，那很多老人家哈，比如讲我举个例子给你听，我去看了一个哈，恁的校护为了注下，结果那个肉一拉起来，那个老人家几乎没有肉，你知道不？3嘎无吧。他的小孩子就讲说，问我们说能不能打屁股。像这种东西，如果你碰到是你的话，你会怎么办？基本上他很瘦的，我们还是尽量把它撑起来，因为我们比较少，大人比较少在打屁股。对。所以基本上再怎么瘦，他还是可以，应该还好了。我们就是针头那个末路的那个深度是酌量这样子。过来就是讲有些，当然这用医生啦，你不一定知道哈。用打疫苗为的讲，为讲爱乱的乱了，为讲袂使乱，这是安怎哈？到底会当算了？影响它的那个吸收，所以我们通常打疫苗打针，我们都不建议去揉它。安尼哦。对。较早讲爱乱，今嘛都袂使乱的哦。这顾狗讲袂使。这顾狗讲袂使啊。所以袂使乱啦哈。袂使。不然乱料比较容易会发炎，会影响它的那个吸收的。也会影响它，会影响它的吸收。所以你这个看整个迄个动线，包括它的整个那个处理，你感觉你伫永庆款的迄种不只要顺啦哈？这还蛮顺的。所以我都有讲过哈，你边仔嘛有听到哈。当那种所谓的疫苗量够了以后，台湾就不分年龄了，全部就进来打了。我那时候的量就大了哦。然后那时候整个大家进来哈，包括那种是高强力的，所以为什么日本要发展出那种所谓的以美丁式的打法，就是要讲究速度嘛。对。那如果说今天疫苗量不是那么够的话，实际上速度没有那么重要了，你慢慢的煮了。但是如果疫苗量够的话，我现在在想一件事情的，就是说，如果我们疫苗量够，以你现在在永庆看到的状况，如果一下子从20岁到75岁的人都挤进来打，那这样的现在的管理跟动线，你认为承受得了吗？不太行。那我们要有哪些部分还要再强化？主要是空间，我觉得没有到很大。那当然你进去没有问题了，我说外面啊。外面啊。我讲就是说，你不管怎么样，20岁到75岁，你进到里面当然没有问题，进到里面就是好像你进到机场一样，你就按照这个规矩。对。可是外面可能会挤一堆人，就有群聚的问题啦。那只要进到这个空间，它是被管制的，应该是没有问题。所以刚刚我们理事长讲的没有错啦，实际上空间是一个问题哈。那实际上嘉义县是不是像目前为止看到的比较大的空间，永庆算是大的，其他学校的礼堂实际上都没有像永庆那么大，所以还是要做一些考量。我们最近也都在检讨这些问题。当大型的20岁到75岁都可以打的时候，那到底这类空间可不可以用？我们在讨论。好，那你这一次的这个疫苗注射啊，你有参加，而且你有看到的一些现象。那老人家最近大概都在这个要不要来打？那包括你看到的这个现象，你有没有什么话要跟所有人讲？就是说给大家建议的有没有？其实我觉得嘉义县的乡亲就是很幸福，因为我们有一个很为我们想的一个县长，这是我的真心话。然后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是动用整个卫生局，甚至我们整个教育处的配合。我们教育处就是全体校护、全体动员，然后配合教育配合卫生局的人员的安排、人力安排，对，然后希望说可以在通知到您可以施打的时候，大家就是可以尽量来配合施打，毕竟这是一个群体的保护力。不只是说保护你自己，因为其实现在小孩子没有疫苗可以打，更可以保护我们的下一代。然后希望可以赶快恢复正常的生活，孩子们赶快回学校来上课，这样。好，我们谢谢陈立坚理事长哈，他讲得很好。实际上群体保护力上面叫做保护力，你主掉的人，你有主掉，你马上去保护不主的人。因为当你变成是一个不具有感染源的时候，那些没有被打过针的人，他受到的风险就会降低。所以我想这点最重要，就叫群体保护力。好，谢谢我们永庆高中的护理师，也是我们校护协会的理事长
陈义坚前理事长，那今天来这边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你，谢谢，谢谢，好，谢谢大家。那再来，我们是有关于很多的人捐赠，那我们要跟大家做感谢。那我们幸福产业有限公司，那捐赠防护面罩1200个给我们县政府。那还有蔡宜委员捐赠海区8个乡镇，那防护面罩350个跟隔离衣300件。还有嘉义县议会议员黄英军捐赠防护面罩270个给警察局。大埔美精密机器园区的厂商协进会捐赠老杨饼干10箱给我们的卫生局。还有国际狮子会300D万嘉义地区师友捐赠面罩1000个跟鞋套1000个双给我们的卫生局。还有社团法人荧光未来创新协会捐赠这个医用手套5000只给我们的卫生局。还有东北福林社捐赠大型水冷扇17台跟次氯酸水45桶给我们的卫生局。还有我们钟大成还有李一杰等友人共同捐赠饮料352箱给我们卫生局。还有林香婷议员跟台大 EMBA 基金会捐赠隔离衣300件给我们的卫生局。以上就是所谓的捐赠者。好，今天的6月18号的防疫快报，那我们就报告到这边。那大家都很关心整个的疫情，那也谢谢大家，很多人在我的粉丝团底下留言，那我都有在看。那有一些好的建议，我们就会去做处理。那今天在议会里面有这么多议员给我们做指导，也要谢谢所有的议员，大家都关心这次的疫情的发展。那也谢谢我们的所有的医护人员，那包括支援的医师工会的医生，包括我们这个学校的校护，那因为大家的共同参与，所以让整个未来在整个所有的防疫里面有关于疫苗的注射让我们看到了未来大量注射，那有办法去做相关的处理，那没有他们一点都不行那所以在这边感谢他们。好，谢谢大家看6月18号的防疫快报，也谢谢大家关心整个嘉义县疫情的发展，感谢大家，谢谢，再见。